飞过去阿布，哎，哇，重来，哦，对，就是这样，哎，我怎么都过不去，哎，我来不及，我要一下。 来啦，这个特种蛋的特殊道具方法，准备了哦，来吧，哎，要跳下去是吧？看他们都跳下去，哦，不是跳下去哦，可以给东东买个冰淇淋吗？应该是要这样下去吧，荡下去，有了，然后接下来再丢个传送球。 你的冬日暖阳吗？哎，太多人丢了，这个冲击力有点大，我这边等，等有没有人丢一下？来丢一下吧，我要蹭一下。富贵，这个一定过 ，nice， 哈哈，怎么蹭？就是一句话，恶心。 然后过来这边，他们要勾过去一次，然后再拿一个钩子，所以要排队。都给我一个一个来。哎，为什么？我明明排的好好的，乖乖排队，会不会排队啊？哈，换我。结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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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结果。不要挡在这边，挡在这边我没办法。打我啊，笨蛋！ 当时你的冬日暖阳吗？有了吧？哎，我手被撞到了！嗨，我又回来了。哎，怎么有人先过了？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要逻辑耶，这个有点复杂哎。 先到这边，先到这边，先到这边。哎，你先过来，你先过来。然后接下来你等下丢的时候，丢的时候复位。有没有到下一个？你那颗球留着，我丢过去，你先过来，过来，过来 ，OK OK。 然后我先回去，然后你丢过去的时候再按复位，懂吗？丢过去的时候按复位，然后我在这边拿球等你。丢过去按复位，对，哎。 哇，重来！先过来，对对对，然后我先丢，然后你直接进去哦。来来来，然后你那边等我，我先回去。对，然后你丢完再复位。哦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哎，我怎么都过不去？到底有几个啊？ 可以给东东买个冰淇淋吗？哎，有了有了有了！有了哦，脑袋也有点痛。好，我回去。OK。 东东今天也很喜欢你们。啊，没到。哦，脑袋也有点痛。默契真棒，<笑>你可以丢远最远的，丢像这样子最远的地方，丢远，丢远的比较好踩，你走到前面丢远一点，啊，不要丢过头就好了，然后复位，对对对对，就是这样，然后你先回去，然后拿球，去。 有，好，我回去，可以了，他会丢了，他会丢了。哦 ，nice， 对对对，然后等你拿球，确认一下。啊，有，我们再丢最后一个，去吧。哦 ，nice， 啊，然后这是干嘛的？这里有存档点的。 哦，这个要跳过是吧？
哎、欸，有了有了，啊，然后嘞，又回来了，往上丢到那个传送门是吧？应该是那个意思。Nope， 没丢到啊。啊，我不会啊。但这边 ，Nope，、欸、没有啊。天天没拿球。走。丢不到一点啊，好难哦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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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是一个通关率0%的，我都在挑战通关率零趴，是不是？怎么一开始就是弹板？弹板就是路哦。我没有拿到那个箱子啊！既然你们都走这，我就走这啊！嗯。这传送门是什么？好。然后绕过去是吧？他们走的路线应该是对的啦。啊，在这里啊，啊，完了，是不是要重新？还是我们去看一下那个传送门？可是我觉得这个就是故意的，哎，就是感觉就是答对了，我猜的没错。好，我们就走正规路线。小门吗？可以给东东买个冰淇淋吗？不是这个小门吗 ？Three, two, one。我觉得这不是终点哎、欸，觉得不是啊。好，我回来了。我跟你讲，这种正确的路绝对不是路啊。东东还有主见的吗？这怎么可能是啊？娘娘，给点火。可以给东东买个冰淇淋吗？这个一定不是，我相信我。看他传到哪里去，是不是又传回去了？对啊，一定不是啊。哈哈哈！快笑死！我已经把它偏向于老六，那个不是老六图，这是解谜图了。哎、欸，你干嘛？可怜呐、啊，只剩那个啊。对啊，我觉得其他的都不可能，就剩那一块板子。有人上去吗？欸、有了，有一个上去了。他说两撇，我觉得你跳下去也是一样哎、欸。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小剑客上去了，是那个炮，那个两撇。哎、欸，我来不来得及？我要。一下，哎呦，有过关了，哈哈，哇，我过了。